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兜兜。萧炎看着眼前这个狼藉的丹室，正准备走，却看到了一只浑身白色绒毛的小兽。萧炎盯着这只没有任何能量波动、长得十分可爱的小兽，半晌后，脸色涨红的他忍不住爆出粗话：“他妈的，这家伙竟然是一颗丹药！”听到萧炎的话，所有人都用不敢置信的眼神看向那只丹兽。一般只要经历了7色以上丹雷的丹药，都具备变化兽形的能力，并且它们的灵智还特别强。萧炎猜测这只丹兽应该是一枚经历了8色甚至9色丹雷的丹药，距离传说中的9品丹药也只差一点点。这种品阶的丹药若是传出去，怕是整个遗迹中的强者都会为之疯狂。萧炎从狂喜中回过神，让熊战守在大门口，之后便开始用6品丹药来诱捕这只丹兽。萧炎足足喂了20多枚6品丹药，8枚7品丹药，最后又拿出得到丹会冠军的生骨融血丹，才成功诱惑丹兽自动投入他的怀抱。但就在丹兽即将撞进萧炎怀中时，一股强烈的吸力将丹兽抓走了。抓住丹兽的是之前晚上偷袭紫妍的黑衣人。熊战骂骂咧咧地冲进来，让他们小心点，这个人太邪了，绿芒对着他一照，他就失神了，这才让他偷偷跑了进来。萧炎让黑衣人将丹兽还给他们，以前的事可以既往不咎。黑衣人已经追踪丹兽很久了，自然不可能将丹兽交出去。谈崩了之后，他们就准备开打。黑衣人面具下的绿芒一闪，10几道身影凭空出现，这些人全都是9幽地冥蟒族的强者，领头的2个更是斗尊级别的。萧炎让小医仙几人守住周围，便让傀儡们拦住黑衣人放出的强者，而他自己则是冲上前和黑衣人打了起来。黑衣人被萧炎逼到无路可退后，接连施展出夺魄和妖瞳控体，想要控制萧炎。好在萧炎的灵魂力量十分强大，不仅没被控制，还一拳击中了黑衣人的妖瞳。黑衣人重重地砸在了丹室的墙壁上，脸上的鬼神面具寸寸崩裂。萧炎让黑衣人将丹兽交出来，黑衣人抹去嘴角的血迹，抬起头咬着一口银牙说不交。萧炎心头怒火一起，刚准备骂人就愣了下来。鬼神面具下的黑衣人长着一张精致的瓜子脸，他那一双充满了绿色的美丽眼瞳，深处有3个妖异的绿色小点。看到碧蛇三花瞳，萧炎就发现面前这张脸他十分熟悉。听到萧炎说出自己的名字，青灵十分惊讶。萧炎将玄重尺一竖，问青灵可还认得出这把尺子。这把尺子和面前这个人都给青灵一种熟悉的感觉。在听到萧炎说加玛帝国、塔格尔大沙漠、墨铁佣兵团后，青灵的身体猛地一颤，难以置信地看向面前的人，结结巴巴地说：萧炎少爷。见青灵终于记起来了，萧炎忍不住揉了一把他的脑袋。青灵当年被带走的时候还小，但他一直记得萧炎对自己有多好。萧炎让青灵不介意的话，叫他一声萧炎大哥也行。青灵连忙摇摇头，小手紧张地抓在一起，坚持要叫萧炎少爷。当年天蛇府的人将青灵带走后，对他很好，还打算让他成为天蛇府的掌舵人，只是长老们想要撮合他跟上一任掌舵人的长子，青灵不愿意，便自己偷跑了出来。再回到加玛帝国，打听到萧炎来了中州后，他便也跑来了。青灵将丹兽放出来交给萧炎，在听到青灵说需要丹兽的血液解毒后，萧炎让他伸出手探查他体内的情况。青灵中的是9幽地冥蟒族号称无药可解的地蟒噬心毒。萧炎也听说过这个毒，但有毒药就一定会有解药，想要解青灵体内的毒，光凭丹兽的血液还不够。不过有萧炎在，这一切都不是问题。从青灵这里，萧炎也终于知道为什么9幽地冥蟒族对他穷追不舍。当初青灵来到兽域后，被一位9幽地冥蟒族的长老认出了他的碧蛇三花瞳。那名长老想抓青灵，却反被青灵控制，但由于他在最后关头传出了消息，搞得9幽地冥蟒族全都来抓青灵。青灵控制的队伍也就一步一步壮大至今。萧炎让青灵先暂时跟在自己身边，等出了遗迹就给他驱毒。一切商量好后，小医仙便利用特殊的方法隔绝了丹兽身上的药香。萧炎将傀儡们收好后，让青灵将他的保镖也收起来。青灵眼中绿芒一闪，那些人便凭空消失，化为绿芒回到他的眼瞳内。
见萧炎一行人都是一脸的惊叹。青灵说碧蛇三花瞳成熟后，眼内可以自成空间，存放他控制的东西，并且随着他实力的变强，存放的极限也会逐渐提升，而被他控制的人实力也会逐渐变弱，因为碧蛇三花瞳会吸收吞噬他们的力量，反馈给青灵。不过他能控制的只有蛇系血脉的魔兽，对于其他的作用并不大。听完青灵的科普，众人心中都十分羡慕，但这东西是天生的，羡慕也羡慕不来。现在还是赶紧去主店抢宝贝要紧。萧炎一行人在青灵的带路下来到了遗迹的主殿，大殿的中心位置悬浮着10个巨大的光团，光团中隐隐像是卷轴类的东西，而在10个光团中心有一方石座，里面坐着的正是斗圣强者的骸骨。萧炎的目光一一扫过大殿，不仅天妖皇族等人已经先他一步，冰河谷和焚炎谷也都早就到了。萧炎他们走近了才发现，石座周围盘坐着10几道呈石灰色的人影，这些毫无生气的人影全都是相当高阶斗尊级别的天妖魁。萧炎让小医仙他们等下都小心一点，尽量不要分开。随后他冲着走过来的唐振笑着拱了拱手。唐振告诉他，真正的天阶斗技应该就在这10个光团中了。他问萧炎可能看出这10个光团中哪一个才是真正的天阶斗技。虽然萧炎的灵魂力量很强，但毕竟这是斗圣强者设下的封印，以他如今的实力无法感应出什么。唐振猜测等封印一解除，那些傀儡便会苏醒，而在场的势力和强者众多，一旦打起来必定会是极度混乱的血战。唐振向萧炎提议，到时候若是有什么突发的状况，他们可以联手应对。唐振是正儿八经的5星斗尊，他主动提出联手，萧炎自然求之不得。在等待封印解除的过程中，萧炎将主意打到了那具斗圣骸骨上。要是能得到斗圣的骸骨为药老炼制躯体，说不定药老能一举进入斗圣的层次。就在萧炎奇怪魂殿那些家伙怎么会漏了这里时，摘星老鬼带着魂殿的人出现在大殿中。虽然摘星老鬼在毁灭火莲下捡了一条命，但却变成了独臂老鬼。大殿中不少认识摘星的人都对着他的独臂指指点点。摘星老鬼正准备发火，扫动的目光看到了下方的萧炎。看到萧炎竟然没死，他怒火暴涌，想要报自己的断臂之仇。但在看到萧炎释放出的3团异火后，他的身影陡然僵住。火莲的威力他已经尝过一次了，现在条件反射的对火莲十分忌惮，更何况这次他来遗迹，背负着魂殿殿主亲自交代的任务。想到任务失败将要面临的下场，摘星老鬼只能硬生生咽下心头的怒火，准备等事情结束后再收拾萧炎。萧炎斗宗的时候就敢硬刚摘星老鬼，斗尊了更不会惧他。一旁的青灵小声问紫妍，他们跟魂殿的人有过节吗？紫妍老气横秋地说，那是他们的大敌，以后也是青灵的仇敌了。等下打起来不要留手，能杀一个是一个，这样也能弥补他先前的过错。青灵认真的点了点头，既然是萧炎少爷的对头，那也就是他的对头。就在他们说话的时候，光团上的封印消失了，光团中的卷轴化为一道道流光爆裂而出，而那10几道傀儡也睁开了紧闭的双眼。随着一道天阶斗技出世了的声音响起，整座大殿瞬间沸腾，无数强者冲着那些化为流光的卷轴而去。望着已经失去了控制的局面，萧炎拦住蠢蠢欲动的紫妍，不让他出手。很快一道道凄厉的惨叫声在殿内响起，石座周围苏醒的傀儡们同时出手。萧炎看到傀儡们的眼睛中燃烧着一种旺盛的杀伐之意，这些傀儡并不是普通的傀儡，而是以特殊手段将强者的灵魂封印于傀儡体内的远古人魁。远古人魁不仅拥有神智，而且还能施展斗技，对付起来十分棘手。萧炎清吸了一口凉气，看了一眼混乱的大殿，说等下他出手看看能不能抢到一卷卷轴，其他人就不要出手了，若是他们贪多的话，怕是会引起殿内强者的围攻。说话间，小医仙上前与前来攻击他们的人魁打了起来。萧炎在后面想要利用灵魂力量看能不能控制人魁，但这次他没有了上次的好运。远古人魁的印记太强，萧炎现在的实力根本无法抹除。场中的混乱已经持续了一段时间，萧炎和其他势力的人也都已经按耐不住，决定先出手抢一卷卷轴。萧炎挑定了一个火属性的赤红卷轴，便冲了出去。正好抢夺这个卷轴的强者比其他的也稍
微少一些。他很快就顺利地闯进了离卷轴最近的地方，周围的强者见萧炎的举动，纷纷都对着他攻击而去。近百名强者的攻击让萧炎的脸色微微一变，但他却置之不理，一把抓向赤红卷轴。就在这些攻击即将落在他的身体上时，天火尊者几人联手撑起一个厚实的能量光盾，扛下了这些攻击。萧炎手掌一握，半截赤红卷轴落在了他的手中，而另外半截则被赶过来的陈天南紧紧握住。陈天南右手迅速握紧，对着萧炎的脑袋就是狠狠的一拳。见陈天南下死手，萧炎直接祭出天妖魁挡下这一拳。面对天妖魁的攻击，陈天南不得不松开握着卷轴的手。萧炎将卷轴收进纳戒后，紫褐色的火焰围绕周身，将周围那些眼睛血红的强者震退。见这上百人都退去了，萧炎看向被天妖魁打得十分狼狈的陈天南，这个老杂碎既然敢出手，萧炎就没打算让他回去。陈天南的实力在2星斗尊左右，而天妖魁的战斗力即使遇上3星巅峰的斗尊都不落下风。很快一直落于下风的陈天南就准备跑路保命，萧炎也加入战场。在被萧炎打伤之后，陈天南的身形化为一道弧线落入人群中，他怨毒地看向越来越远的萧炎，心头怒吼着：此仇不报，我陈天南枉为一宗之主。陈天南摇摇晃晃地站起身，刚准备离开，身体却猛地僵硬，一只暗金色的拳头生生地洞穿了他的胸膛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豆豆就讲到这里啦。如果喜欢豆豆的视频，欢迎点击订阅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